现在可以问吗？室内问。好，现在我们知道涛涛已经吃过早饭了，然后马上要开始我们的问答环节。对，他在吃早饭。好，我们稍等涛涛。涛涛你好，我们是同一班飞机吗？拿麦标吗？保资 ，OK。正经开始，我们快问快答之前，想问一下啊，这次是第一次来米兰吗？我第一次来米兰。第一次米兰感觉怎么样？对米兰感觉怎么样？我对于米兰，我觉得是一个很温馨的一种感觉，而且天气也特别的好。我们进行快问快答，然后我们要保持一定的速度，你要准备好了。12个小时，感觉你皮肤状态还蛮好的，精神状态蛮好的，所以特别好。OK， 那我们开始喽。平时怎么保持身材？平时就不吃饭，晚上我过6点很少吃饭。喜欢女生穿高跟鞋还是平底鞋？高跟鞋。喜欢女生长发还是短发？穿裤子还是裙子？最多在家能宅几天？在家宅过。能几天不洗头？七天。因为我去那个丛林法则了。对，被喜欢的人称呼什么最开心？Spaghetti。自己最喜欢做的家务是什么？没有。哪个角度被人说最好看？都是。你生气的时候是什么样子？很可怕。无聊的时候会干嘛？喜欢美国队长还是钢铁侠？美国队长。小时候喜欢玩超罗。喜欢大蒜还是香菜？大蒜。臭豆腐还是榴莲？臭豆腐。喜欢甜的还是辣的？都行。辣。喜欢饶舌 rap 还是慢板情歌 ？R&B 跟 hip hop。出门。耳机。酒量怎么样？酒量。喝 whisky 的话。没有人喝过。哇，海鲜喜欢吃生冷还是烧烤？我爱吃海参。最害怕什么？鬼。最爱的一句心灵鸡汤是什么？诗歌对我来说没有。最想去哪里旅行？现在我想去很多地方，但是没有时间。你如果能去的话，我会去很多地方。现在最想去还是去那个 LA。LA，OK。有没有不为人知的才艺？我会的很多。喜欢自己的酷还是阳光？都喜欢。什么时候觉得自己最有？唱 rap。平时自己会逛街买衣服吗？会啊。最不能接受什么颜色的鞋子？绿色。最爱穿什么颜色的裤子？黑色。你觉得铆钉吗？铆钉。钉子，铆钉，是衣服上的、鞋子上的钉子，你觉得不喜欢这些 ？OK， 现在印花很流行，你觉得你能 hold 住印花吗？印花，就各种纹路的花纹啊，各种图案啊。稍微适当的有是不错的，但如果你浑身都是，我觉得接受不了。平时最爱穿的单品是？最爱穿的单品品牌吗？单品，比如说。斗篷啊，喇叭裤啊，或者是阔腿裤啊，或者是连衣帽 ，OK。配饰喜欢项链还是戒指？项链。你觉得男生来讲，包包很重要吗？不同的场合。双肩包、斜挎包还是手提包？你最爱？斜挎包。
会介意别人吐槽你的穿着吗？看谁评论。你怎么样评价今天？我觉得今天就块儿，所以我觉得还蛮适合的。你平时会这么穿吗？会，但是不是特别多。搭配衣服的话，你喜欢用什么色调？简单的色调。对时装周总体印象是什么？下次不会再迟到。时装周哪个部分你会玩得最开心？就是。女生一定要穿高跟鞋才时髦吗？不。豹纹元素你会喜欢吗？不喜欢。那么最近几天一直在活动上吗？你有没有最喜欢的一套 look？ 拍戏。昨天那个红斗篷，就斗篷，红毯上的斗篷那个会非常好看，你以后会尝试吗？会。哪个发色最喜欢？黄色，金色。时装周有很多街拍，你觉得他们穿的怎么样？很多很多什么潮人街拍什么的，你晚上应该会看到很多。我今晚看一下，告诉你。你身上这个 T 比较有意思，你觉得你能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个 T 吗？是我自己设计的 T， 然后这个是我的小狗 Candy。啊。这句话是 Can you let me dream？ 是我 Hello Hello 跟 Miss K 合作的那首单曲里面的歌词。今天晚上期待哪一部分？我最期待。都期待。好，那我们一会儿收入我们见了，收入我们应该会试很多 look， 那我们看看你穿哪一套。好的，好，谢谢，拜拜拜拜。好了，我们现在